近两年来，中印关系遭遇着最大危机，造成这些问题的主要责任是印度。驻波推波助澜的是美国。在去年6月加勒万河谷冲突等边境摩擦后，印度政客和媒体大肆的渲染悲情气氛，掀起了国内大规模的反华恶浪。莫迪以国家安全为借口，一边扩充军备，一边又不断的出台闭关锁国经济政策，限制中国产品和投资进入印度市场。印度跟着美国进行对华经济脱钩表演，社会上也折腾起去中国化的闹剧。一些印度人砸掉了家里的中国电视、中国冰箱、中国洗衣机、中国电脑、中国手机、中国节能灯泡，这些画面还得到了印度电视台的推送。印度在过去8月进行了一次民调的调查，数据显示有 67% 的印度人拒绝购买中国商品， 91% 支持印度政府与中国经济脱钩政策。这种民意调查就像是2/3印度人相信能在短时间内控制疫情一样的诙谐幽默。在这种极端的气氛之下，许多人也认为中国对印度贸易量将严重缩水，至少在这一两年内会受到很大影响。然而在23日，印度商务部的数据显示，2020年中印双边贸易额达到777亿美元，尽管低于2019年的855亿美元，但足以使中国取代美国，重新成为印度第一大贸易伙伴。多家印度媒体对这一个意外的消息保持沉默，除了转述之外，还没有自圆其说的评论文章，无非就是新德里如何摆脱北京的老调重弹。倒是 BBC 经验老道昨天迅速地抛出了一个议题，如何解读中印政冷经热的现象，颇有一种哀其不幸怒其不争的味道，暗示各国要警惕对中国的依赖。一些印度网民则在评论区里面唱高调，比如说中国人不愿急于兴奋，我们以后将不需要依赖你们，直接超越你们，取代你们在亚洲的位置。那些反华势力则疯狂地攻击中国被印度占便宜，反正他们认为中国必输就对了。连一些外国网友都感到智商受到了侮辱，提醒他们印度对中国贸易逆差400亿美元，这是一个令人羡慕的数字。另据印度政府两位消息人士在22日透露，印度预计将批准45项来自中国的投资项目，其中可能包括长城汽车和上汽集团。他们还说，从国家安全角度看，汽车领域较不敏感，但印度投资环境怎么样，人力资源素质怎样，有哪些合适的投资地区，这都不是一年两年能解决的，就算是批准了，中国企业还有考察落地的过程。印度商务部数据显示，印度现在更加严重地依赖中国制造，重型机械、电机产品、电信设备和家用电器，而印度出口商品还是以原材料为主。所谓的中印经济脱钩，印度既没有能力做到，也脱离了客观事实。莫迪上台以来大打民粹派，煽动社会民粹潮流以吸引更多的选票。莫迪第一个任内阁有40位的部长来自人民志愿团，目前这届内阁有38位，比例超过 62% 以上。莫迪政府国内采取了偏离世俗化的政策，强调印度教的色彩，吹嘘吉吉拉特发展模式，但这套经济模式在全印度注定无法成功，因为地方利益高于国家利益。在对外政策上，印度将中国视为其实现有声有色大国梦想的障碍，主动地将自己纳入了民主阵营，与西方反华阵营抱团。除了1962年英以外，印度还把自己无法成为安理会常任理事国以及无法加入核供应集团归咎于中国。印度还相信巴基斯坦屡屡地挑衅他们是因为有中国撑腰。2017年特朗普成为美国总统后，莫迪似乎看到了知音，认为压制中国的最好时机已经到来。美国推出印太战略也使得印度认为自己处于历史最有分量的时期。2017年印度制造了动乱事件，在边境持续挑衅中国，
这既是做给印度国内民粹分子看，也是向美国展示忠诚度。印度的愚蠢在于，它在促使中国加大解决边境问题的力量。在经济问题上，印度神经变得异常敏感，对一带一路充满了疑虑和不安，选择了逃避。接着连区域经济协议也不愿意加入，一个人在分中凌乱印度小算盘时，希望借着中美贸易战之机吸引美国、欧盟、日本、韩国等产业链、供应链向印度转移，投入巨资打造印度制造，取代中国制造，对中国经济实现弯道超车，成为中美经济脱钩后全球产业链重构的最大受益者。而印度的民众对于这种近乎于天方夜谭的弯道超车深信不疑。当然，这也不是印度人凭空想象，要感谢西方主流媒体对印度人长达十几年的洗脑。2010年10月，英国媒体发表文章，印度的增长将超越中国，预测在三到五年内，印度将全面的超越中国。结果五年后没动静。2015年8月28日，泰晤士报又来了篇，印度的政治体制将使得其经济超越中国。这些毫无根据的预测把印度给陶醉坏了。难道这是一个舆论阴谋吗？印度人相信与中国经济脱钩，只是印度政府一句话的事情。如果没有立刻脱钩，也是印度暂时心慈手软罢了。但在现实中，2015年至2019年，印度对华贸易逆差均超过500亿美元，占印度逆差总额 30% 以上。2020年印度疫情如此严重，逆差还是接近了400亿美元。为什么印度嘴里喊的跟实际发生的是两回事？美国、英国无论怎样的诋毁中国，可从来没有说过是中国强迫印度进口中国商品，因为这种事在这个时代是强迫不来的，就算特朗普也做不到。印度制造业缺乏竞争力是不争的事实，印度企业与中国企业制造同样的一种商品时，在市场上两者性价比是无法相提并论的。印度人再傻，在掏钱买东西的时候也不会选择价格又贵、质量又不靠谱的印度产品。企业购买大型设备方面更是如此，而印度企业想要出售类似商品，唯一办法就是煽动社会抵制中国商品，以购买国货为由赢得自己的市场份额。一个连区域经济协议都不敢加入的国家，说明他连对东南亚商品都缺乏竞争的信心和勇气。而中国加入世贸组织时，制造业又是没有什么。20年之后，美国要用瘫痪世贸组织的方式来阻止中国的竞争优势。印度一切问题都在自己身上，而且印度本身就是个问题，跟中国有什么关系？将一切问题往中国身上扯，不就是为了自抬身价吗？说的好像中国有多么在乎印度似的。中国成为印度第一大贸易伙伴，虽然印度人白花花的银子流入了中国，但印度民众得到了实惠，再深一步说就是提高了生活水平。印度嫉妒中国已经变成了普遍的政治情绪，但印度越是嫉妒中国就越落后，越落后就越嫉妒中国，无限循环，对中国又无可奈何。印度人去年6月疯狂地打砸自家的中国电器，显然是为了下半年购置中国商品腾地法。